哎，大家好，欢迎来到三育学院的圆桌会。那今天呢，我们会继续来探讨一下，怎么样帮助孩子提高他们的执行能力和学习能力。好，那么作者在这一章呢，详细的跟大家介绍了怎么通过10个步骤来帮助孩子提高他们的执行能力。那么我们现在一起来看一下这10步到底是什么呢？根据这个作者说啊，第一步呢，首先我们要确定一个详细的活动，第二步呢是要去描述孩子在这个活动当前的一个程度，第三点呢设置目标，第四点呢设置截止日期。第五点就是制定计划，第六点呢是需要去选择一个开始的日期，第七点制作一个视觉提示，第八点坚持你的计划，第九点有一个积极的有一个自信的这样子心态，最后一点就是找到一个强化物。对，那我们看到，其实要帮助孩子去提升他的执行能力、他的学习能力，不是说一朝一夕就能完成的。我们是需要通过一个具体的计划，需要去帮助他一起来执行来一点一点的来提高。所以刚刚刘东东老师帮我们解释了一下具体，哎，我们这10步是怎么样的一个流程啊？我们可以怎么样具体的去进行？那我们接下来可以来具体来看一看说，哎，那听起来好像很多啊，10个步骤，我实在是不知道怎么下手，我也觉得好像很难。那其实呢，哎，我们把它总结归类来看，其实并没有很繁琐。啊，其实主要就是分为三个大的步骤啊，三个大类，那就是我们制定一个计划之前，先要做一些前期准备，对吧？我们需要知道自己到底需要，到底想要提升哪一些具体的能力啊。我们有一个先有一个准备工作，然后我们去制定计划。制定好了之后，我们就是这个排除一切困难的去执行它，其实就是这么大的三类。那接下来呢，哎，我们会跟大家一起来聊一聊，我们具体。想通过一个学生的例子来跟大家说一说，我们怎么样子去可以从这三个方面入手。好，那我们先说一下第一个吧。第一个大类，从步骤1到4，我们需要进行前期的准备。哎，这个其实我觉得还是对我来说不够具体啊。就是各位老师，你们怎么看？前期准备到底要怎么做，才能够真正的帮助家长，帮助孩子去开始提高他们的执行能力呀？我觉得书里面有一个说的特别打动我，或者是让我觉得可以提到的点是，他说第一步就是要选择一个非常具体的一个明确的这样一个活动，然后我觉得这一点是比较重要的，因为很多时候我们会想说，哎呀，我们有这么多的东西想让孩子来提高，但是呢，我又不知道说，哎，从哪个开始比较好。然后有的时候我们的目标也会比较宽泛，但书中提到说，哎，我们要把它具体化，我觉得这个是一个非常重要的。不知道其他两位老师，比如说在工作中或者是在平时，有什么办法可以说，哎，我明确到什么样叫做具体？是，我觉得这让我想到一个例子，就是我学生的例子，我就暂且称他为小明吧。因为其实小明他的维持注意力的这样子一个执行能力技能是非常弱的。但是其实维持注意力是个非常非常宽泛的概念，有太多事情在这一个宽泛的概念之下。所以说，当我说要去提高维持注意力，我真的是无从下手。哎，但是我仔细想一想，当我说小明他的维持注意能力特别差的时候，我指的到底是什么？哎，我就想到，其实这个6岁的小明啊，哎，他不能够安静的进行自主阅读，这就是为什么让我觉得他的注意力特别差，特别不好。这让我联想到他，通过这样子一个具体事情的联系，然后我就把它作为我的主要的一个干预的目标了。对，我相信家长其实平时在说到，哎呀，我的小孩儿，对吧？就像我们说学生一样啊，我总觉得我的学生哪哪哪好像做得不够好。其实当我们说到这些的时候，我们的脑海里面自动就会进入一些场景、一些事例。我们在说的时候，其实就在想这些事情。其实这些事情就是一个非常好的这个入手点。我们就挑其中的某一项，我们常常观察到的这个具体的。到底这个孩子在哪一项学习活动中他有困难，他常常都觉得很太有挑战性，他做不到。而你每次谈起孩子的这一项学习活动的时候，你都很苦恼。那这项学习活动就是一个值得我们给他这个从这个具体的活动来入手了。那我刚刚有听到两位老师有
说到啊，就是我们怎么样去选它这样一个句型，就是比较方便的方法是，哎，我们平时经常跟别人聊到的，或者说经常让我们特别头疼的这一个小的点，一个小的活动，就是我们想要去啊，想要去进行处理和着手的。那我还想到，我们选了这样的一个活动之后呀，有的时候还会奇怪说，哎，我知道我有这样的一个活动，我需要去进行改善，或者是我想要帮孩子提高啊，但是呢，我又不知道说。我的目标具体是什么样，然后也会去思考说，哎，我也不知道给他设立一个什么样的目标，或者是多长时间完成，哎，不知道两位老师在这方面又有什么，比如说看到班上的同学这样以后会有什么样的处理办法呢？我觉得首先我们必须要知道小明，哎，他目前来说他能够安静的进行自主阅读的时间到底有多长。首先我们要确定好他的能力，现在目前的能力到底是在哪里，然后我们才能够真正的给他制定一个我们希望他能达到的这样子一个目标。比如说现在小明他能够安静的自主阅读，但是只有七分钟，这是小明他现在的这样子一个能力，但是这个能力对一个六岁的小朋友来说是远远不够的。所以我对小明的要求，出于我对他的理解，我觉得小明能够做到十五分钟，这就是成了我为小明制定的最非常具体的一个目标，就是我希望六岁的小明能够安静的进行自主阅读十五分钟。同时呢，大家应该还记得前面我们介绍了十个步骤，里面在谈到前期准备的时候也说到了，哎，我们是需要给他一个时间期限的，不是说小明能够达到这个目标是可以有一年的时间、两年的时间、三年的时间，因为这样。这样子的话一个过长的期限是没有办法去刺激孩子去帮助孩子达到这样子的目标的。所以说对于六岁的小明，基于我对他的理解，我会给他一个月的时间，因为我知道这一个月他能够做到。所以说在我们重新了再把这个目标重新再归纳一下，就是我对这个六岁的小明的目标就是他能够安静的自主阅读十五分钟，并且在一个月内达到这样子的一个要求。这其实也让我想到，就好像我们在学校里，其实作为老师，我们每年学期开始的时候，都会给每个学生设立他当年的学习目标，对吧？老师也会跟家长去分享我们每年的学习目标是什么。其实我们分享一下说，老师，我们怎么设定的这个目标呢？我就是基于我对小孩子的观察，我不是说今天小孩第一天入学，我就开始告诉他我要你这个一天之内认完26个字母，这也是不现实的。所以我们作为老师来说，通常可能头两三个礼拜，我都是在进行观察。我都是在看小孩子平时他的日常的一些这个基础的学习活动当中，他的表现是什么，他的目前现阶段的能力是什么。刚刚动动老师提到，他的学生通过他的观察，他知道他现在能做七分钟。那所以说我就在想，那家长平时也是通过这样的观察，那观察得到了他的这个现阶段的能力之后呢，我们给他一个合理范围内的一个期许。刚刚动动老师说的，其实都是基于老师对于学生能力的正确的评估，而这个评估也是基于我们平时对他的了解，对他的能力的这个感知，那我才设定了一个月。但是同样，这里我也想多说一句，家长也不要觉得说好像我设定的这个日期这个时间，我就一定要无论如何非得在这个时间当中，就是当然我们的目标是这样啊，但是这个过程当中肯定是有一些不可控的因素，或者甚至一些或者说甚至我们一开始对孩子的能力有一些不太准确的评估也是有可能的。那可能我们在进行的过程当中，当我发现已经可能三个礼拜了，孩子可能才只能做到十分钟，十五分钟对他来讲还是很遥远，哎，那我或许可以想一下，我是不是要合适的去调整我的对他的目标的期许，来达到符合他现在的能力，或者说，哎，我设相对应的这个时间，我是不是也需要往后这个再延长一些，给他足够多的时间去练习。所以就是这个方面，我觉得大家也是可以根据情况来弹性化的，但不是说我好像觉得就是随时可以任何时间我就把它推迟延迟，这样的话那我们也没有做计划的这个必要在里面了。对，这里是希望跟大家提到的一点。也就是说我们前期准备的时候，首先就是我们要明确导致一个具体的什么样的行为，然后去想一想说，哎，
根据这个孩子目前的状况，他的发展阶段也好，年龄也好，确定说，哎，他能够达到的目标是一个什么样，然后确定好能达成的这样一个时间长短是多少，当然也要弹性化的处理。那我们刚刚跟老师都有聊到呀，我们需要前期准备，那准备完了以后，咱们一般就会制定出这样的一个计划，对不对？那关于计划的制定方面，我现在能想到的呀，比如说是我会知道说，哎，我选了这样的一个活动，我会想说也是想，我会想办法说怎么样能够体现出来说我要在这样一个时间段之内完成这个活动，然后我要在多长时间之内完成一个活动呢？比如说如果我想要明确下来说让孩子一眼就能看到的话，我大概可以怎么样去做呢？那这里的我跟大家去分享一下一个书中他给到的这样子一个制定计划的模板，我跟大家一起分享一下，大家可以看一下。现在看得到吗？看得清楚吗？可以的，对，王可以看得到，对吗？这样可以哈。哎，好好，其实这个表格呢，大家可以花点时间看一下，在看的过程中，我也跟大家对这个表格进行一个归纳吧。其实这个表格非常简单，它有三个要素啊。第一就是活动是什么，第二呢是什么时候执行。其实可以跟大家看这个星期天到星期星期一到星期天的这样一个表格。然后呢是第三点呢，就是这个活动进行多久，所以三个因素来帮助我们去制定这样子一个计划。大家在看这个表格的时候，其他两位老师你们的感受是什么样子的？我觉得这让我想到了平时我们可能我们小时候上课或者是我们平时上课的时候会用到的一个东西，叫做课程表。就是它就是在让我知道说，哎，我每天在每个时间段之内要做一个什么样的事情，然后我也会知道说，哎，在这个时间段之内我什么时候开始什么时候结束。不知道建林老师有没有跟我差不多的想法？是，我觉得这个制作时间表是一个非常能够帮助我们去具体执行开始一个计划的一个工具啊。就像我们前面其实前期工作我们做了很多，我们已经思考过了，哦，我知道孩子他现在需要提升的是哪些方面的能力，我知道他现在的能力在哪儿，我知道了我将要给他多长的时间。那可是我每天怎么去进行呢？我在我们做任何的计划一定是要落实到每一个细节的步骤上面，所以我觉得这样的一个思路就是很好的帮助我们去想说，当我落实到每一天我可以做什么，而不是说我仅仅有一个很空的很宽泛的一个目标在我脑子里，哦，我知道我一个月之后我的孩子要 做到15分钟，那我每天要干什么。这就是帮助我们去确定，首先我每天要帮助孩子一起练习什么。那可能以刚刚这个小明的例子，那我每天要帮他练习的就是他要坐在这里看书，这就是我想要跟他一起去做的这个具体的练习的这个技能。那当我确定了，好，我现在要做的是看书，那看多久，什么时候看，看什么啊，我就要再去具体确定了。那刚刚说到我们可以拿这个类似的课程表跟他一起去规划，对吧？我们可以结合孩子他平时学校的这个课程表，他哪一天可能他活动太多了，那今天可能我们就不要在家练习了。哪一天他课业稍微轻松一点，哎，比较多的这个时间他可以拿出来跟我一起练习，他还有好的心情，哎，我们可以选择那些天。那当我就具体确定下来，可能是一三五，或者甚至是每一天，或者是周末啊，就根据孩子情况来确定。我是这个日期确定了，然后我再去确定时间，时间也是可以根据孩子每一天的课程表去这个再去分再去确定的，对吧？比如说孩子他一三五他是回家比较早的，那我可能是制定在晚饭前做完功课之后，甚至做完功课之间我可以穿插在里面，然后甚至这可能是老师布置的一个功课的一项内容啊，那我今天就把这个作为他练习的时间了。这样的话我们就把每一具体到每一天什么时候我要做什么事情啊，要做多久，给他确定的一清二楚的。那这样我们执行起来就不会觉得不知道从哪里下手了。这我觉得是我们执行计划一个很重要的一个元素，那就是让它变得很详细很可行。是，前面这也增加了一个预知性，就是说也帮着孩子去培养这样一个独立的遵守这样的一个计划或者执行计划的这样一个行为能力吧。因为他现在知道说我有这样的一
张表格，它是可以预知到说我每天在什么时间段是能干什么的，就是他会潜移默化的也形成他自己的一种习惯，他会知道说，哦，在每天吃完晚饭的这段时间之内，哎，我可以坐下来读读书，那时间自然也就可以变得越来越长，这也是有帮助于他去逐步提升到他这样的一个安静啊，静坐下来独立读书的这样的一个技能的。嗯，前面两位老师说到了这张表格，在我们去制定计划的时候会给我们的孩子也好，给我们的家长提供了一个非常可视化的、非常清楚的安排。哎，那么关于第三点，就是我前面说到关于时长的，哎，这个因素，哎，每一次这个活动进行多长，这个的话要怎么去确定下来呢？嗯，根据我在班上的经验呢，我可以分享一下，比如说我的学生啊，他可能现在我知道他目前能够通过我的观察，他能够静坐七分钟啊，比如说5分钟到7分钟吧，这么说对吧，他可能不是每一次都好像机器一样都能做到七分钟，那我大概会对他的这个时长有一个范围的概念啊，可能是6分钟7分钟，有时候是8分钟，那我一开始前期的目标我们就把它定在孩子能够达到的这个范围内，我一开始的目标就是7分钟到8分钟啊，可能进行个3-5天啊，或者是再短一些，可能2-3天，然后我们觉得，哎，好像孩子每一次他都没有特别大的这个反感啊，或者没有说特别特别的困难，没有流露出一些我们所谓的这个可能有问题行为啊，或者他哭闹啊，或者他说啊妈妈我就是不想做了，爸爸我真的是坐不住了啊，他都能够接受的话，哎，那这就是一个我们确定了一个好的起始点了。然后接下来我可以每一次在这个基础上面增加一点点的时间，这个时间可以是几十秒钟啊，我可以是30秒，我也可以是1分钟，也可以是2分钟啊，这个我们可以去尝试。比如说我当我3天孩子他都能做7分钟8分钟没有问题，那第4天我可能就尝试一下9分钟，哎，第4天9分钟发现哇孩子这个反应太大了，他真的8分半他就不行了，那我们首先要去这个肯定孩子的努力对吧，然后我们就想说那好，那我们第5天的时候我们就试试8分半钟，如果8分半钟他 OK， 哎，也没问题，第6天8分半钟也没问题，第7天8分半钟，哎，那说明他8分半的这个目标就达成了，那我再往后我再往上加30秒，哎，可能我再增加几次这样的频率之后，孩子他的这个他的承受能力、管束能力、自我约束的能力，包括他的这个维持注意力的能力都有提升了，我可以适当的，哎，我就增加到1分钟2分钟，这样往上增，就是我这个方面是家长可以去根据孩子的情况去调整的，因为说实话我们都不知道孩子的反应会是什么啊，这就是一个好像我们所谓的尝试错的一个过程吧啊，如果说我们第一次尝试了1分钟非常好啊，孩子也能接受，那我就在维持这个1分钟维持个几天，然后再往上逐渐的增加。是前面静云老师也分享了，就是这个过程是个循序渐进的啊，不是说一口气我们就一下子加了1分钟，或者一口气就给孩子定一个硬性的目标，说你今天给我阅读到9分钟或者10分钟。前面静茹老师说到这一点真的是非常重要，这也让我想到另外一个方法，就是能够帮助孩子去设定目标，然后可以给自己有一些要求。其实在我自己的班级呢，我们的孩子一个在开学的一开始的时候，他们也不能够独立的阅读这样子10分钟或者15分钟这样子一个长时间的自主阅读的习惯，他们没有这样的习惯。那么我做到的一点呢，就是对我来说特别有效的一个方法，就是我跟孩子把这个作为一个挑战，我会提前跟孩子说，哎，今天我们第一天我们阅读的时候我们坚持了5分钟，你们觉得我们今天能坚持几分钟，哎，他们有可能说我们今天要不要试试看6分钟7分钟，那么我在我的黑板上面我就设置了一个倒计时的一个计时器，然后帮助孩子去看，哦，我还剩下多少时间，或者说我正在朝这个方向还在努力的过程中前进。其实这个对孩子来说是一个非常的对孩子来说是非常有动力的一个事情，对他来说是一个自我挑战的过程。这是我这里想要分享的一个小方法吧。我觉得刚刚听建颖老师和东盟老师分享以后，让我想到一件事，就是我们虽然想要帮助我们的孩子提升他们的技能，或者是维持让他这样的技能变得更好，我觉得除此之外也是想让他们觉得说这是我能够做到的并且能够做好的一件事情，而不是说
我把这件事情交给他以后，他做起来很痛苦，或者说做到一半他不想做了，就我们还是希望他说他是在享受着，或者说不至少不排斥做这样的一件事情的。对，前面我们说了很多，就是前面我们说了很多关于家长在制定计划的这样子一个模板。哎，那么我们在具体执行的时候，我们怎么样让孩子也能够参与到这个，让孩子也意识到，哦，我有这样子的一个时刻表可以用来坚持，我每天有这样子的活动，有什么样的方法也可以帮助孩子有一种参与感呢？我们应该怎么做呢？我觉得像我之前带的是年纪比较小的小朋友，那对于年纪比较小的小朋友来说，可能比如说像这样的文字是能够提醒我们成年人的，那对于他们来说可能暂时在比如说三四岁或者是五六岁这样一个年龄段，文字太多对于他们来说就会其实没有太多的意义。那这个时候我一般就会让他们就给他们看图示，有的时候我会选比如说从网上的图示，有的时候我会选择比如说他们在正在做这些事情的时候，就像现在展示出来的一样，这些图示来帮助他们，因为他们就会很明确的知道，哎，这样一张图在那边，比如说这边第一个这里有展示的，哎，这是一个洗手间的这样的一个展示图，他就会知道，哎，在这个时间段之内我首先要做的事情就是去洗手间。那么差不多的，如果说比如说小明他想要练习的是安静坐在那里读书的这样的一个活动，那我就想有的时候我就会把这样的一个他安静读书的照片放在上面，这样他就会知道，哎，这个时间段是我要坐在那里啊，默默的享受我自己阅读时光的这样的一个状态。建林老师，我知道你的班级有用这样子的一个表格来帮助孩子去执行计划。哎，我有个问题，我看到下面图片的下面有一个正方形的小框空白框，他们是用来做什么的呀？非常好的问题，这个也是我正好想要分享的，那就是除了给孩子图示这是非常非常有帮助的一个方法，其实很多大人看到图片也是能够受益良多的。那除了图片之外，哎，我们还要给孩子选择一个我们所谓的叫强化物啊，这是一个非常能够激发孩子主观能动性的一个物品。那这个可能是一件事情，比如说可能我带孩子去公园啊，或者说你可以使用你的这个滑板车啊，或者是你可以玩你喜欢的游戏啊，这个可以是一个强化物，也可以是物质上的啊，也可以是食物的，就是我们让孩子知道他付出了那么多的努力，他在完成这件事情，他在训练自己，他也是需要受到认可的，他的付出。那就好像我们自己努力工作了，我们会可能给自己买一件衣服，吃顿好的，对吧？我们会就鼓励自己。那孩子也是一样的，当他知道哦，我做这些事情是我可以得到我想要的东西啊，我可以我的这个努力是受到认可，我可以得到强化，那他们接下来就会更愿意去做这件事情了。所以我们下面这个框框呢，哎，其实就是通过可视化的方法帮助孩子去记录自己有没有完成到自己的这个目标啊。比如说可能我这个地方是一到五个步骤啊，那我们可能是一个星期一到五天啊，周一到周五每天可能都需要孩子练习这个阅读的这个技能。那当他今天完成了，他可以给自己贴个小花花，贴个打个勾勾啊，可以在这个可以在上面画个圈圈啊，表示自己今天完成了今天的任务。然后我们就可以给孩子设一个简短的目标，我可以是这一周你完成了每天的活动之后，每天的这个练习之后，哎，你可以得到一个什么样的鼓励，得到一个什么样的奖励。然后呢每一周都是一个新的开始，那他每一周都会有一个新的动力，他到第三天都想到啊，我还有两天，我完成五天我就可以做了。那这个呢，我同时也想说，就是我们给孩子强化物啊，这个给他的这个 time frame 就是叫啥呀，就是我不是要拖很久，你们来补间断，你明白我要说什么？就是要拖到一个月才给。建宇老师是说，有的孩子他比如说他延迟满足的能力比较强，我们可以跟他说，哎，你再等一个月给。但是对于有的孩子来说，他本身这就是一件非常困难的事，他短时间之内，他是希望说我做完了这件事情，我是能够获得一个
小奖励的。那这个小奖励跟这个做完这件事的中间这个时长就不能隔得太长，不知道金英老师是不是这个意思？是的，是的，是的，周一老师说的非常好。对，我们就是要根据孩子他的这个，其实这也是根据他的我们的观察，根据他的能力，来给他设定我什么时候给他这个强化物。就像有的小朋友，像大人，就是大人我们延迟满足的能力，这个比较好，所以我们可以工作一个月之后我再奖励自己。但是小朋友的话，可能一星期啊，你就要给他一个鼓励，不然他可能就忘了，或者他也没有动力再去做下去，因为他觉得哇，好难啊，我要打10个勾勾、20个勾勾，我才能够得到那个玩具啊，实在是坚持不下去。那可能，哎，我们把目标给他细化，5个勾勾你就能得到一个小一点的玩具，那10个勾勾就能得到大一点的玩具了，对吧？然后这个也是一个帮他非常好的，让他能够持续的去执行他的计划。甚至有的小朋友可能5天对他来讲都比较长，那没关系，我们可以3天。3天你可以得一张奖券儿啊，然后那当你6天你拿到了3张奖券儿，我就可以跟你兑换一个什么？其实这些就是帮他把目标去拆散啊，所以就是我们不光是有这个图示告诉他要做什么，同时给他一个给自己打勾告，也是提升他的自主参与感的。知道自己，哎，我完成了，他非常有成就感，他就可以继续下一步的这个计划了。对，我觉得这样很好，这样也让孩子就是自己在监督自己，说，哎，我看到我有5个了，我还剩2个就要完成，所以他要更加抓紧，更加努力，对不对？是。那么今天呢，非常高兴和2位老师啊一起说一说，哎，我们怎么样具体的去提高孩子的执行能力？哎，我们一开始说了啊，这个书里面提供了10个步骤，但是实在太多了，我们没有办法根据这个10个步骤一样一样来。所以说呢，2位老师总结了3个阶段啊，首先是准备工作，第二呢是制定计划，第三呢就是执行计划。我相信啊，听过今天的节目之后，很多家长应该很跃跃欲试了，马上都可以开始去给孩子制定，哎，你具体的想要让孩子提高的这样子一个能力了。好，大家我们下次再见，拜拜。拜拜。